星驰现在已经没在拍电影了，最近的和星爷有关的电影就是美人鱼二了，也只是指导，可以说再让星爷重回荧屏是不太可能了。星爷影视事业也可谓是完美的收场了，拍戏对他来说已经兴趣不大，把更多机会留给年轻的影视人。星爷已经逐渐淡出了我们的视野，但是星爷留下的经典确实不可轻易抹去的。一年一影帝，百年周星驰，网友对星爷是如此盛赞的，我想也无可反驳。星爷留给我们的经典实在太多了，唐伯虎点秋香就是星爷最经典的作品之一。1993年在香港上映，更是轻松地拿下了电影票房冠军。我们对此影片中的搞笑剧情如今还是记忆犹新，像电影中的石榴姐、如花等人物形象更是家喻户晓，就连电影中的台词都是人口传之，像电影中的小强到现在还是网络热词，可以说已经被大家认可了。小强就是蟑螂，周星驰的这部电影早已被观众认可，被奉为其经典之一也实属正常。时隔25年，小编了解到周星驰的《唐伯虎点秋香》要翻拍了，重要的还是原班人马，看来是要再续经典了。既然是翻拍又是原班人马，自然是希望周星驰加入，可惜的是现在的周星驰转为幕后，并没有参加出演，这也是意料之中的事。主角唐伯虎的扮演者周星驰换成了陈浩宁，不仅有陈百祥、郑佩佩、婉琼丹等人的回归，还有星爷的经典配角林子聪的加入。虽然星爷没有出演，但是看看这演员阵容也是很值得期待的。不过对于女主秋香，扮演者剧组还未公布，不过人选可以肯定已经确定了。据网友在横店拍摄的图片可以看出，女主秋香不是当年的扮演者巩俐，应该是个年轻的新演员。电影的经典配角剧组还是尽量的找回，但是也很难有当年的味道了。现在的翻拍版《唐伯虎点秋香》，未来《唐伯虎点秋香》已经拍摄，相关消息表示这部电影将会在2019年上映。虽然周星驰没能出演男主是一种遗憾，但是陈浩民的表演风格毋庸置疑，